大家好，我是梁医生。感冒好了，但是咳嗽起来没个完。那我今天就来教你用中医方法正确治咳嗽。那首先呢，我们最常见的第一种就是感冒之后出现的咳嗽的类型，叫做因为风寒侵袭肺部导致的风寒咳嗽。像这样的咳嗽，通常呢，我们主要抓住几个点。第一个呢，这些人有一点怕冷怕风。第二个，咳嗽出来的痰通常都是白稀的痰。那第三个呢，看看舌头、舌淡、舌苔呢，通常是白的，一定呢见不到黄色。那么这种情况我们最常见就是因为风寒袭肺导致的。那我们最常用的中成药呢，就是通宣理肺丸，这是一个老药，专治呢因为风寒袭肺导致的咳嗽。那第二种情况呢，就是你发现这个时候喉咙开始有点痛了，咳嗽的痰已经是有黄色或者是有点黄浓痰了。看一看舌头呢，那舌头的颜色开始有点变红，舌苔呢见有点黄了。那这个时候呢，这个身上通常容易发热、出汗，口里面呢还容易渴，如果说还流鼻涕的话，也是以黄鼻涕为主了。那我们呢最常用的药物呢就是桑菊感冒片。那这个药物来自于桑菊饮，是不是专门治疗风热咳嗽我们中医最常用的药物了？那第三种呢，感冒好了之后发现流的这个咳嗽是干咳，干咳无痰，嗓子干痒的特别厉害，还总爱口渴。一看舌头呢，舌苔就是有点比较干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多见就是因为燥咳、燥邪袭肺。那我们呢比较常用的就是像蜜炼川贝枇杷膏还有呢一些像雪梨膏像这种的，可以呢有这种润肺止咳功效的这样止咳药都是可以的。那第四种情况，那你发现呢，感冒好了的这个咳嗽痰特别多，经常呢就是反复发作，怎么治也治不好，并且呢还会伴有比较明显的脾虚的表现。比如说呢，一吃完饭之后肚子就胀，一吃完饭，尤其是吃一些油腻的甜的东西这个痰就特别多，这个大便也是溏稀不成形的，总是觉得头昏昏沉沉的不清醒。这个痰通常是白稀痰，量特别大，一看舌头通常两边全是齿痕，舌苔呢比较厚腻。那这个时候呢，多见是痰湿蕴肺，中医讲叫脾为生痰之源，肺为除痰之器。核心问题是不是也是因为脾太虚了呀？那我们最常用的呢就是二陈丸。二陈丸呢有比较好的燥湿健脾化痰的功效。那最后一种咳嗽这种咳嗽是痰热郁肺，多见呢是因为外面的邪气入里化热之后导致的。像这样的人本身平时多见就是有这种湿热的体质，那邪气呢一旦侵入肺中，入里化热，就变成了咳嗽就是黄浓痰了，咳的也非常的剧烈，甚至咳的时候咳的胸膛都疼。一看舌头，舌红舌苔是黄腻的，听着呢气息非常的粗重，这个痰中甚至呢闻着还有腥味，并且呢还会伴有一些身热口渴的这样的一些表现。那多见呢是因为肺中热已经非常盛了。那我们比较常用的呢，像这种清肺益火片那还有呢像鲜竹沥有比较好的这样的调理效果了。那上述呢是我们比较常见的中医来治疗那感冒之后出现咳嗽的一些常用的中成药。那这些呢是我们比较常用的一些药物，但是如果你的咳嗽已经非常剧烈了，可能中成药就没法达到很好的效果了。那这个时候呢，一定建议还是去找医生，在医生的辩证用药下，选择呢合适的中药，再去进行治疗，才能达到更好的效果。不建议私自用药。好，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本期课程到此结束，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